沙田九約建醮傳統習俗，10年一屆，乃源於光緒初月亥年。每逢醮期，村民均齋戒4日5夜，虔誠敬祀車公大元帥各方神祇，並邀聘僧尼道侶，誦經作法事，超度亡魂，同時上演粵劇神功戲，以娛村眾，期望人神共樂，酬謝神恩。大士台置於神棚左方，大士台的位置及方位一般面向社區村落最陰處，戲棚會正對着神棚，代表戲棚內的神功戲是給神明觀看的。場內佈置上，整個醮棚上方都擺放沙田九約各村的花牌，例如戲棚擺放田心村和大圍村的花牌，神棚擺放排頭村的花牌。在神棚的右方起分別是城隍棚、供奉各村土地公的棚位。副醮棚，副醮棚內擺放的副醮牌位是給作出捐獻的醮信供奉祖先的。經棚，佛教棚位，全真道教棚位。整場醮事以正一道教儀式進行，但建醮委員會亦會邀請其他佛道團體，另設神壇義務誦經、祈福及超度亡魂往生極樂。前方是齋灶，是建醮委員會以齋菜招待村民的地方，保留齋醮合一的傳統。是次醮場的戲棚由竹杉及金屬物料混合建成，可容納1800人，一連5日，下午及晚上都會由鴻運粵劇團上演神功戲。在粵劇傳統上，若演出所用的是新搭建戲台，戲班會先進行破台儀式，祭白虎，以祈求演出順利。而粵劇傳統開台例戲是六國大封相。